姑，你要相信我，一定会的。从上往下读。不要煮到外面不？煮到外面又拿纸巾擦。都摘不下了，爆炸。你已经摘过了呀，摘过了。你个鸡，摘过了。你刚才已经摘出来过了，不是吗？摘过了，来放进来。有模有样的吗？钱林香美甲师吗？美甲，你看我，然后你看这边哪边是粘的？哦，对了，美甲小哥哥嘛，以后吃香的不？等下叠前面。得了，下一个。好了，要等一下先，没画画。要等多少分钟？等一下就得了。那好的，我等一下不 ？OK。里面有那个纸呢，拿出来。里面有那个纸，拿那个纸出来，看一下你能擦得掉吗？擦得掉就不用搓澡。你来擦我的手指头。得吗？不得。不得啊？上头了。上头了。一个一个摘哦。刮去哪了？没有这个刮的。你要这个大一点的刮，先这样刮下来啊。得吗？得不？得啊！你要慢点磨，不要搞我手出血，行不 ？OK。从下往下，哦，就这样。干嘛扭我的手要了？出来没有？你把姑姑都折磨成什么样了？毒也是你毒上去的，泄也是你泄下来的。这个是不是不好刮？对不对？我做指甲是专业的。你做指甲就来找我，我是专业的。好的。下次我就不找你了。一个真敢修，一个真敢硬。下次我都不找你了。简林香，你在干嘛？简林香，你在干嘛？你抬头我看一下。啊？你为什么要塞鼻子来？太浓郁了，那个味道太刺鼻了嘛。这么不称职，这个美甲师，下次我不找你了。这样鼻涕。刮那么半天还没刮得。因为他还知道放刮了，然后擦了指甲。手机上面去。你不要往上推哦。从下往上，哦，对啦，现在我会很痛的，下次我不找你了，差评。怎么闻到？啊，好臭。陈林香，我的手好累，像这样子怎么办？那么会呀、啊。你看得见我的全部手吗？现在我的手太累了吧。
不管，我不管。你放松。你放松。